澳門樂賢國際慈善會3月6日中午12時在大三巴夢幻舞台舉行柔情金曲頌女神專場活動，透過音樂傳遞溫暖，向長者及弱勢社群送上節日祝福，喜迎38國際婦女節。活動以金曲午宴形式展開，安排業餘歌手獻唱經典歌曲，不乏愛心午餐及茶點環節等。會長馮琦致辭表示，音樂是心靈橋樑，盼凝聚志同道合者，為弱勢社群帶來歡樂與支持，並希望可以凝聚一班志同道合的夥伴義工團隊，為社會為弱勢社群及長者帶來歡樂與祝福，讓大家感受到社會的關懷與支持。秘書長張石超感謝各界支持，欲成好事，透過活動發放正能量，共同關心弱勢社群。身兼活動統籌的群方會協會會長梁雅麗稱，未來會繼續聯同更多社團，持續開辦不同形式活動，積極傳遞正能量，推動社會關注弱勢需求。